话就会出来选吗？那现在没有啦，你不能这样讲，这个题目陷阱太重了。卫福部长陈时中日前被问到是否疫情趋缓、人民安心，就宣布参选2022台北市长。虽然事后陈时中赶紧打圆场，但似乎也飘出北市选战烟硝味。相较国民党呼声最高的是立委蒋万安，民进党除了陈时中，有多人被点名，其中一位是前交通部长林佳龙，具备台湾首都国际城市这样愿景。跟格局的这个首长要有国土规划的视野，跟能够提出具体的愿景。对于评选台北市长意愿，林佳龙没有表态，但话说的耐人寻味。根据最新民调，民进党内陈时中、林佳龙跟郑丽君互比，最多人支持林佳龙，占30%，陈时中26.4%，郑丽君11.6%。就算是陈时中跟林佳龙两人互比，林佳龙也以52.7%的支持度胜出。现在任何的民调都只是参考因为6都都是由主席直接征召提名，所以也没有任何人表态不表态的问题。不过，若两人碰上北市撒卡都局面，跟蒋万安相比，陈时中相较林佳龙差距较小。党内立委看好陈时中更能吸引中间选民。如果以跨党支持度来看的话，陈时中部长是压倒性的获得中间选民年轻选票的支持。绿营党内互比，林佳龙的民调屡屡超车陈时中。随着2022大选逼近，台北市长宝座蓝白阵营人选就定位，绿营最终派谁迎战？在主席蔡总统征召人选出炉前，没人敢轻易松口。三立新闻黄大凤、陈海洲报道。